身处高空中的你是感觉不到的。物理学家把这一过程称为衰减。声音近大远小，阳光透过大气和水底会变弱，也都是因为它们会在传递过程中逐渐衰减，并且一般飞机大多会在平流层的底部和对流层的顶部飞行，大概飞行高度在6000至1万米左右。假设此时飞机的飞行高度为9000米，那么声波在这传递的过程中会经过岩石和大气的层层衰减，再加上发动机的轰鸣声，很有可能已经被盖住了。所以你在飞机上是听不见地震的，也不能直接感受到地震的震动。不过你不要以为乘坐飞机就能够躲避地震。首先，地震中产生的辐射对于飞机来说是很可怕的，最可怕的就是地震导致的电磁波紊乱。这样的话，飞机就会失去信号，能够和外界联系的设备也一定会因为地震而遭到破坏，迷失目的地和航线。